最近中国的救市政策已经打满全场了，从央行到发改委，从财政部到人大，各路神仙都出手了，结果经济依然是地上躺平，股市狂跌。现在全国人大常委会又要在11月初召开例会，号称要讨论金融工作和国有资产状况，市场又开始期待所谓的政策红包了。我就想问问，前面的红包都打水漂了，这次还能指望出什么好货呢？先来看看这几个月中国经济的成绩单。今年前9个月，居民消费仅可怜地增长了 3.4%， 连政府定的 5% GDP 增长目标的一半都到不了。制造业已经连续2年陷入通缩，9月的出口增速更是跌得惨不忍睹。房地产销售同比暴跌 24%， 不少房企都已经躺在 ICU 里抢救了。青年失业率呢？哦，对不起，这个数字现在都不让公布了，上次公布的时候是 18.8%， 估计现在更吓人。那么为什么这么多利好政策都救不活中国经济呢？且听我给大家算几笔账。第一笔账是地方债务。据国际货币基金组织估算，中国地方政府的债务已经达到 GDP 的 200% 以上。换句话说，一个省的欠债比1年的 GDP 还多1倍。这些钱哪来的？就是过去靠卖地盖房子借来的。现在房地产凉了，土地卖不动了，债主们却排着队要钱。为了解决这个问题，财政部说要发行特别国债。据路透社报道，计划今年发行2万亿人民币，未来3年总共要发6万亿。听着很吓人是不是？但是仔细算算，这些钱连给地方政府还利息都不够。按照目前的利率，光是地方债每年的利息支出就要3万亿。你说这2万亿能解决什么问题？第二笔账是房地产泡沫。据《华尔街日报》统计，中国现在空置房多达9000万套，按每套100平米算，就是90亿平方米的空置面积，都够全国人民每人住1间房了。更惨的是，普通家庭 80% 的财富都压在房子上。现在有的城市房价已经跌了 30%， 这些老百姓的财富就这么蒸发了。人大这次开会，外界都在猜测会不会批准更多的债务额度。说白了，就是让中央政府借更多钱去填地方政府和房地产的这个大窟窿。但是借新债还旧债，这不就是庞氏骗局吗？我记得当年明朝末年也是这么玩的，最后大家都知道结果是什么。说到这里，我不得不吐槽一下最近各部委的滑稽表演。大家看看这1个月里各路神仙是怎么轮番上阵的。9月24号，央行开会，只会喊维护房地产市场平稳健康发展的口号。10月8号，发改委上场，翻来覆去还是那几句老生常谈。10月12号，财政部登场，说要推出一揽子政策，结果一盘散沙。10月17号，住建部再来补刀，除了给自己脸上贴金，愣是没说出一个实在办法。最讽刺的是什么？这些神仙开新闻发布会的时候，真正的大佬们都不在现场。说白了，那些真正管事的人压根就没把经济放在心上。我给大家讲个有意思的事。5月17号的时候，提出要用财政资金收购库存房，这个提议刚出来没2周。6月2号 ，IMF 的中国籍执行董事张正新就公开反对，说这会造成道德风险。你们想想，一个 IMF 的执行董事敢公开打脸副总理，这是背后得有多大的博弈？所以现在什么情况？那些负责经济的部门怕被问责，就天天开会刷存在感。真正能拍板的大佬们却在全国各地到处遛弯。最后倒霉的是谁？还不是咱们这些老百姓。更可笑的是，这些部门现在连数据都不敢公布了。像青年失业率这种关键指标，索性就不发布了。GDP 增速这种数据，
大家都知道是怎么出来的。至于通货膨胀率，干脆就往零增长上凑，生怕别人说中国经济通缩。这种遮遮掩掩的做法，不就是欲盖弥彰吗？现在中国经济已经陷入了一个完美的死亡螺旋，且让我给大家分析分析是怎么把自己玩死的。第一个死法是产能过剩。最近中国在狂推所谓的新三样：新能源汽车、锂电池、太阳能电池。咱们领导觉得这是未来的新质生产力，结果倒好，产能都爆了。前3季度新三样出口不升反降，同比下跌 5.1%， 占出口比重也降低了 0.4%。为什么会这样？因为全世界都在防着你啊。欧盟都已经开始调查中国电动车倾销了，美国更是祭出了重磅关税。你说你产能都已经严重过剩了，还在拼命往里面砸钱，这不是自己找死吗？更可笑的是，现在地方政府争相上马新能源项目，就跟当年大炼钢铁一样，最后不知道又要亏掉多少老百姓的血汗钱。第二个死法是内需崩溃。前几天住建部开新闻发布会，说什么房地产市场已经企稳了。哪里企稳了？房地产销售同比暴跌 24%， 这叫企稳。而且根据央行数据，今年居民存款增加了近20万亿，创历史新高。大家都在存钱，谁还敢买房买车？更惨的是年轻人，我给大家算一笔明白账：一个普通大学生毕业，月薪5000块，在北上广深这样的大城市租个房子就要3000，吃饭通勤1500，每个月就剩500块。你让人家怎么敢消费？怎么敢买房？现在的年轻人已经从躺平进化到卧倒了。第三个死法是债务雪崩。根据国际金融协会的数据，中国总债务已经超过 GDP 的 300%， 高达330万亿人民币。我给大家算算这是什么概念。如果把这些债务平均分给14亿中国人，每个人都要背负 23.6 万的债务。而且最可怕的是，这些债务很多都是骨牌，一倒就是一大片。比如说，地方政府还不起债，银行就会出问题，银行出问题，居民存款就会受影响，存款受影响，消费就会进一步萎缩。这不就是一个完美的死亡螺旋吗？有意思的是，面对这些问题，当局的应对之策却是继续搞自力更生。我真想问问这些官老爷，你们是不是活在平行宇宙？你的工业产能已经严重过剩了，你还要自力更生，这不是自己往死路上撞吗？最近诺贝尔经济学奖得主都说了，一个国家要富裕，关键是要有包容性的制度，要保护私有财产，鼓励创新。但是看看中国现在在干什么？一边说要放水救市，一边却在打压民营企业；一边说要扩大内需，一边却在搞共同富裕；一边说要对外开放，一边却在搞安全第一。看看最近的股市， A 股已经跌成了 A 茶，港股更是跌成了港币，这不都是市场用脚投票的结果吗？现在外资撤离的速度比当年慈禧太后逃离北京时还快。按照这个趋势发展下去，明年的经济形势只会更糟。我敢打赌，明年这个时候，那些高喊经济回暖的专家，肯定又要出来改口说形势比预期的更具挑战性了。毕竟这些年来，我们见识过太多这样的打脸现场了。最后送大家一句话，在这个市场里，千万不要跟政策赌博。因为你永远猜不透那些大佬们脑子里在想什么。他们可能今天说要刺激消费，明天就改口要防范金融风险；今天说要放松管制，明天就变成要加强监管。这种朝令夕改的政策环境才是最要命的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收看。让更多人看到中国的真相，请帮忙订阅、点赞、分享转发，咱们下期再见。